农庄遭到了有史以来最大的暴雨，1楼的地面一片狼藉，原本的小溪也演变成了滚滚大河，整条河道上都是自己刚造好桥的残肢断壁，还未竣工的木桥只剩下了一座桥墩。雨季的到来，连绵的大雨一直没有停下来的意思。1楼的地面经过雨水的冲刷，已经满地都是泥沙，一片狼藉。农庄外的涓涓细流已然变成了一条澎湃的泥河。所幸的是，自家的鸭群并没有被大水冲跑，安然无恙地关在鸭圈中。但是自己刚建造的木桥就没这么好运了。第一个桥墩的位置还存在，而对面在水中的桥墩已经跑得无影无踪，桥上购买的木板都已经被大水冲跑。夫妻俩忙了整整2天1朝回到解放前，现在水位降下来了，富贵要顺着河道去往下游捡一点木板回来，降低自己的损失。虽然水位已经降下去很多，但河道中间的水流依旧非常的湍急，富贵只能沿着旁边的石滩路往下游寻找搁浅的木板。很多木板都被卡在了石缝中，捡回去还能进行2次利用。由于大水的冲击，木板的一头被埋在沙石底下，富贵要把它拿出来也要费不少的力气。把挖出来的木板放在一边，等回去的时候再把它们一起背回去。富贵继续把看到的木板从湍急的流水中捞上来，此次唯独这些木板是买回来的，其他的都是山上的野生货。富贵沿着小溪一路的寻找下来，很多木板都已经快被完全埋在石头底下。2只狗子也是一路的跟随着富贵寻找木板。桥是昨天才建成的，大水也是当天晚上才到的，木桥还没见到第2天的太阳就被冲垮了。只能说这次时机把握的刚好，验证出了木桥的质量还有待提高。虽然给富贵带来了一部分的损失，但总体来说还可以接受。没有在下游找到其他的木板后，富贵背上已经上岸的木板返回农庄，及时止损。这次总共就回了5块完整无缺的木板。有了此次造桥失败的经验，相信下次会打造的更加坚固。既然农庄已经把造桥提上建设清单，就必须完成造这座桥的任务。富贵回到农庄，把1楼满是泥沙的地面清理干净。这些泥沙都是由后山冲下来的产物，而这也足以说明昨天下的大雨是多么的激烈。等忙完这些后，富贵还要赶到下游去接老婆孩子回农庄。像今天这种水位，要靠贵嫂一个人带孩子回家是肯定不可能的。清理完地面后，富贵小跑前进去往河道的下游。而此时另一边的贵嫂也正好带着小家伙来到了回家的必经之路。贵嫂先自己下水试试水的深度，看能否过河。显然自己一个人都可能会被冲走，更别说带着小孩哥了。母子俩只能等着富贵前来迎接了。一路小跑的富贵很快就到了母子俩等的小路。富贵想要直接从河道中过去，试水的狗子直接被湍急的溪水冲往了下游。富贵也是靠着娴熟的狗刨式游到了对岸。小两口商量了一下过河的步骤，先让小家伙骑在富贵的肩膀上过河。湍急的溪水必须足够的小心，小家伙也是牢牢地抱住富贵的头部。很快父子俩就顺利来到了河对岸。随后富贵回去背着背篓扶着贵嫂一起过河，岸上的小家伙则在给2人加油。水位已经到了2人的胸口，对于会游泳的人来说这都不足为奇，但是对不会游泳的人来说就像深渊炼狱，一个不小心就会被河水给冲走。夫妻俩很快也是来到了岸上，过了这条河之后的水路就相对比较好走了。被冲到下游的狗子也顺利回到了岸上，而后一家3口趟着河水返回农庄，看见被冲下来的木板也顺手带回去。